小哥，谢谢小哥。妈，你没醒吧？找你弟弟。我想，我想。就是这，来吧，开工。虽然人家说甜蜜甜蜜只是肤浅的东西，哦，你的眼睛是闪烁的星星。坏的，不能用。是那么样的 shining， 喝点。shining， 吸引我所有的注意。好喝吗？这水到底是什么？味道还挺奇怪的。没什么，盐分淡的。天，你看，你要去哪儿？不行，你们两个也早点睡，明天下地。你的甜蜜遇上了我的心。脱衣服。啊？到现在你说对不起对不起 sorry doesn't mean。 不是这个世界这个机关的人，他脑子他什么癖好啊？他你的眼睛是闪烁的星星。爸，这里是那么样的 shining shining 吸引我所有的注意。不管是你再没可靠，爱再没重要，我已经不想去思考，全部都忘掉。你对我实在太糟糕，我对你却太好，如今我只能速战速决，只能自己苦恼。你的甜蜜遇上了我的心，小心。到现在发现你的甜蜜是那么遥远的距离。小心点。到现在你说对没事吧？对不起，好点吧？我们看看张。到现在你说 sorry sorry 已经没有什么意义。到现在你说对不起对不起 sorry。 没看出来啊，你还有这时候。你要干嘛？我刚刚做了一个梦。梦到什么了？就爸妈带我们去挖土，一路惊险刺激，险些还生。主要是你太菜了，拖了后腿。当然了，虽然你很菜，但毕竟有我们了。又不信我？